史上最不可思议的6个泳池，疯狂程度不敢想象，每一个都太刺激了。游泳游进鳄鱼池是种什么样的感受？澳大利亚的达尔文死亡之龙是世界上唯一能与咸水鳄鱼潜水的地方。这个泳池拥有多条世界上最大的鳄鱼，你不仅能够亲眼目睹这个星球上最大的爬行动物，更能够获得同这些面目狰狞的家伙零距离接触的机会。虽然玩的就是心跳，但安全是绝对有保障的。这个丙烯制作的透明圆筒会成为你保命的金钟罩，这种直面死亡的感觉也让这个泳池声名大噪。毕竟无限的接近死神，才能够领会生命的真谛。当你看到这个高空漫步的视频时，你是不是认为拍摄者有超能力？当然不是，他只是在美国休斯顿的一个空中玻璃泳池里面走路而已。这块悬臂式泳池区域距离地面足足有40多层高，也就是152米左右。哪怕你不恐高，置身于此也难免腿脚发软。虽然泳池地处高位，并且向外延伸了3米左右，但是它的安全系数明显是可以让人放心的。不仅用一整块20厘米厚的巨大弧形抗碎有机玻璃构成了泳池的底部，还用混凝土制作了2侧悬臂式的支架结构。除了高度带来的生理不适，别的安全隐患几乎没有，所以这个泳池受到了世界各地冒险者的喜爱。可惜的是，该泳池并不对外开放，除非是公寓的住户。接下来我们要去看的这个泳池，你一定要小心，当心吓破你的胆。世界上最深的泳池，你敢尝试吗？设计团队把这个60米深的泳池打造成为了一座沉寂的水下城市，街道、公寓、图书馆、地窖、健身房一应俱全，深邃而孤寂，充满了神秘感，如同一场深海探险，堪称现代版的亚特兰蒂斯。为了给潜水者更真实的体验，这些布景和道具都力求还原现实。汽车、摩托、广告牌、电话亭、自动取款机等道具是一应俱全，你甚至可以在这里假装上个卫生间，让人感觉置身水下之城。潜水池的水温控制在30摄氏度，并配有 NASA 开发的净水设备，每6小时就会透过过滤器循环一回，以确保达到卫生标准的干净水质。要知道，水在迪拜相当于软黄金，贵不可言，何况1400万升储水量，而且全是淡水。当然，这对于中东的土豪来说，只要钱能办到的事儿，那都不算事儿。这个位于日本博物馆内的泳池只可远观不可亵玩，游泳爱好者根本没法跳进去游泳，因为这是一个幻觉泳池。没错，就是幻觉，因为当你站在泳池的上方往下看去，你会发现超过2.7米深的池底竟然站满了人，他们不仅没有配备任何的潜水设施，神情和动作也没有受到水的影响。这种怪诞的画面很难不让人怀疑池底是不是存在一个独立的空间，让他们受不到水的影响。其实这是阿根廷艺术家莱安德罗·埃里希利用光学错觉制作的幻觉泳池。他把10厘米深的水夹在2块透明玻璃之间，然后通过独特的棚顶设计造成了迷人的涟漪效应。不管是从上往下看还是从下往上看，都可以欣赏到这种景象。一个紧邻瀑布，一个鲜红无比，这些泳池一个比一个不可思议。想要感受世界上最刺激的游泳池，那你一定得前往位于赞比亚与津巴布韦边界的维多利亚瀑布。那里有一个令世人叹为观止的魔鬼游泳池，之所以得名如此，是因为它地处110米高的维多利亚瀑布的顶部。那些想挑战自己胆量极限的游客可以扒在池边，亲历奔腾的瀑布从身上飞流直下的刺激。在感受到肾上腺素直线上升之前，最重要的是先要确定自己有没有心脏病。不过想去挑战魔鬼泳池的冒险家是不允许在雨季靠近魔鬼池的，因为大量的降水让水流的速度直达顶峰，一旦靠近就会被水流卷走，活下来的几率几乎为0。第一眼看到如此具有冲击性的泳池时，你是把它当成葡萄酒倾倒而成的酒池，还是当成了恐怖电影中的罪恶之池？其实没有这么奢靡，也没有这么惊悚，它只是泰国苏梅岛上的一座精品酒店里面的泳池。之所以呈现红色，也只是因为和旁边全白的图书馆形成对比，并不是倒满了葡萄酒，也不是加了什么染料，而是池底贴满了红色的瓷砖。因为这个鲜明的特点，它还和其他2个泳池共
共同被评为世界上最壮观的酒店游泳池。根据住过的游泳爱好者的回忆，夜晚打光后的红色泳池会比白天更加有魅力。喜欢我的视频请关注我，下期视频再见。山间巨石瞬间滚落，行车记录仪拍下惊险一幕，这是你从未见过的9个大自然神奇画面。2023年9月6日，在瑞士南部的提奇诺州，一群徒步旅行者从其中一座山步行往返的途中，周围的岩石突然开始脱落，于是在意识到危险后，他们便立即走到了山的另一边。在视频中，我们可以清晰地看到无数的碎石正从山坡上飞快地往下滚落，不敢想象如果砸到人的身上会造成怎样可怕的后果。前不久，在四川的崇州，一男子驾车行驶在一条蜿蜒的马路上，突然在自己的正上方发生了山体滑坡，大量的山石泥土倾泻而下，造成了路面堵塞，吓得车主是连连后退。据了解，出事地点位于崇州市的一个山区，因多日强降雨导致山体变得很湿，最后实在撑不住，才出现了这可怕的景象。而在事件发生后，当地政府也立即启动了应急预案，疏散了周边的群众，紧急维修道路，并未造成人员的伤亡。2019年，一个留着小胡子的出租车司机在美国加利福尼亚州西部的一个小城市向北行驶，在距离出口大约还有半英尺时，一块比他车还大的岩石突然从山上滑落，行车记录仪拍下了这惊险的一幕。在视频中，我们可以清晰地看到，面对这场突如其来的灾难，前面的几辆车均幸运地躲了过去，只有小胡子遭了殃，而他车上的摄像机也精准地捕捉到了他当时的表情，那种恐惧与震惊，仿佛已经做好了被压碎的准备。幸运的是，这块岩石在滑落下山的过程中出现了破裂，并未造成人员伤亡，只是给这位小胡子司机带来了价值$21,000的损失。你敢相信吗？我国一男子在20秒内竟然连续躲开了3块巨石，简直就是现实版的死里逃生。这是怎么回事？下期我们接着说。太惊险了！男子驾车20秒连躲3块巨石，简直就是现实版的死里逃生。2023年8月，李先生驾车前往上班的地点，由于下着大雨，山路湿滑，视线不佳。当他行驶到一个隧道口时，突然听到一声巨响，随后一块巨大的石头便从山上滚落了下来，正好砸在他的车前。李先生被吓了一跳，急忙踩了刹车，并迅速地向后退，但这并没有让他脱离困境。就在短短这20秒内，他竟然连续躲开了3块巨石，真是无形中的万幸。印度的岩石滑坡非常严重，为此他们还专门建造了一条绕过沿线山体滑坡易发区域的高速隧道。但令人没想到的是，这条隧道开通后几周就被禁止运行了。至于原因呢？看完这个视频你就明白了。只见无数的岩石从山坡上快速的滚落，周围群众纷纷拿起手机进行拍摄，好几个工人还差点被砸到，场面可谓是相当的混乱。最终政府不得不选择将隧道关闭，但还是有一辆车被砸坏了。2014年1月30日，意大利朗契泰尔梅诺发生过一场严重的山体滑坡。跟随无人机所拍摄下的画面，我们可以看到现场的房屋受损十分严重。据悉，这是由一块4000立方米左右的巨石，在没有任何征兆的情况下突然松动，从山上滚落，一路碾过农田，最后撞上了田野中央的房屋，才停下了破坏的脚步。在这次事件当中，一座拥有300年历史的谷仓被巨石砸得粉碎，不过好在近在咫尺的农舍躲过了一劫。不过住在里面的人估计会留下一辈子的心理阴影。还有哪些惊险的山体滑坡呢？关注我，下期我们接着说。这场面一辈子只能见一次，盘点3个巨型山体滑坡的瞬间。鳗鱼河位于美国一个十分热门的钓鱼景点，在周末还有很多人在这里露营或者是徒步，其中就包括了莫伦和她的丈夫。这一天，他们早早的出了门，穿着过膝的长靴，趟过浅浅的河岸。但就在这时，他们突然注意到河边的悬崖正在不断的往下掉落碎石，于是便拿出了手机开始录制。没成想，竟意外的拍下了悬崖坍塌的瞬间，吓得2人转头就跑。后来莫伦回忆到，经常有人在这附近游泳，其中也包括了自己。看到这一幕时，真的相当的后怕，幸好今天这里没有人。
2023年5月8日，在四川国道213线松潘段，由于土壤松动，发生了严重的山体滑坡事件。从现场群众所拍摄到的画面，我们可以看到大自然的破坏力到底有多强。短短的几分钟，泥沙扑面而来，沙石瞬间将道路阻断，司机们被迫靠边停车，人们的呼喊声此起彼伏，光是看视频就已经让人深感恐惧，更何况他们还在现场。2018年8月11日，北京房山地质灾害群测群防员安红三正在进行日常的巡查。当他赶到军红路时，意外地发现路面上散落了很多大小不一的石块。凭借专业的知识，他认为此处山体有崩塌的可能，于是便在路上采取了拦挡车辆、行人以及拍摄视频上报等措施。果不其然，10分钟后，伴随着轰隆隆的巨响，无数块石头从山顶倾泻而下，刹那间烟尘四起，回想起来都让人感觉到害怕。喜欢我的视频请关注我，下期视频再见。这个男人像种猪一样被圈养，一辈子为主人生下了250个小黑奴。他叫帕塔塞卡，身高有2.18米，体格健壮。他不需要像其他黑奴一样脚上带着沉重的枷锁在田间摘棉花，也不用住奴隶的宿舍，唯一的工作就是养精蓄锐，等到日落之时拼命的和黑人女奴发生关系，为主颜繁衍出更多的黑人小奴隶。男奴们在15岁的时候都需要接受检查，强壮的通常被称为公牛，用来黑奴繁殖，每年至少要生育12个孩子，否则会被视为弱者被阉割。在这种高强度的劳作下，帕塔塞卡一生为主人生下了200多个小黑奴。在他从前生活的那个村子，至少有30%的人口都和他有着血缘关系。为什么奴隶主要这么做呢？那是因为黑奴很贵。1860年，一个黑奴的价格大概在1600美元，而当时一个工人的工资年薪是300，一个黑奴的价格相当于工人5年的工资。因为购买黑奴的成本很高，于是奴隶主们更加残酷的剥削。在棉花成熟的季节，黑奴不论男女，每天工作的时长都要10个小时以上。在田间劳作呢，还要带上带锁的重物以防逃跑。在葡萄园摘葡萄，要带上马口中所含的链状铁片，以防止偷葡萄。因此，很多黑奴都失去了他们的牙齿。完不成摘棉花任务的奴隶会遭到连日的毒打，再用红辣椒或者是盐水、松精油等揉进伤口，令其痛不欲生，以增加记忆力。奴隶的伙食待遇也很差，以玉米和炸鸡为食，水果是西瓜。直到今天，在黑人面前提起西瓜和炸鸡，都会被视为种族歧视。营养不足、繁重劳作导致奴隶们的寿命都很短，而他们又没有生育的意愿，不愿意看到孩子生下来仍然是奴隶，所以他们宁愿单身，不生孩子，自我灭绝，以毁灭奴隶制，就导致美洲一直需要进口奴隶，这对资本家来说是不可接受的。于是他们决定将自己现有的黑奴变成一个个繁殖机器。种植园除了种植一些农作物以外，还变成了一个个黑奴繁殖场。利益驱动下，帕塔塞卡这类高质量的种工就诞生了。女奴在13、14岁的时候就会被要求和种植园中的种工发生关系，生下一个孩子后便要再次怀孕，周而复始。为了鼓励女奴生育，种植园主还承诺生10个孩子以后就能恢复自由身。为了早日脱离苦海，很多黑奴少女不得不想尽办法多生。即使是生活比其他黑奴好一些的帕塔塞卡，身体上、精神上都不自由，没有任何的权利，不能随便迁徙，不能自主结婚生子，一切生活就是为了取悦他的压迫者，如同机器和牛马，永远也不能说不。喜欢我的视频请关注我，下期视频再见。一年吃掉400万只猫，他逃过中国人的筷子，却没躲过越南人的盘子。越南人吃猫上瘾已经达到了疯狂的地步，大街上随处可见猫肉小贩、屠宰场，甚至在胡志明市还有一个著名的猫肉市场。这个市场的场景不堪入目，猫咪神情惶恐地被塞在逼仄的笼子里面，挤得连转身都困难。等待它的不是和蔼的铲屎官、温馨的猫爬架，而是一道著名的越南菜虎宝宝。越南每年大概要吃掉400万只猫，在当地城市甚至看不到流浪猫，没有专业的猫咪养殖场，他们便把魔手伸向了宠物猫，不是偷就是抢，有的还带着项圈，穿着宠物衣。就是这样也满足不了他们的需求，他们开始向周边的国家大量的进口猫肉。据报道，越南每年要从老挝、柬埔寨等地进口数10万只活猫或者是冷冻猫肉，这些猫肉往往是通过非法的渠道走私进入越南，因此猫肉并不便宜，每盘大概能卖到
300到500元左右，买一只猫要花掉普通人每个月1/5的工资。每家饭店的老板平均每天要屠宰近30只猫，遇到旺季生意好的时候，一天更是要屠宰上百只猫。那越南人吃猫的习惯是怎么来的呢？下期我们接着说。猫躲过了中国吃货，却变成了越南人的盘中餐。越南人为何爱吃猫肉呢？每逢农历初一，越南人都要举办一个食猫宴，聚天地之精华大吃猫肉，来祈福和除晦气。这已经成为了他们的一个习俗。在越南农村地区，猫是老虎的化身，叫猫肉为小老虎，据说能辟邪去厄运。其他国家把神物供起来，越南是把神物吃掉。中国有12生肖，不知道何时传到了越南，偏偏把兔改成了猫，至今都是未解之谜。一面爱猫，一面吃猫，把爱猫爱到了肚子里。没有吃过猫的朋友可能要问，猫肉到底是什么味道，让他们如此痴迷？在《本草纲目》中有关于猫味道的描述：狸肉入食，猫肉不佳，亦不入食品。猫肉酸涩难入口，实在是说不上好吃。另外，我们古代还将猫视为一种邪灵动物，民间常说猫是一种有9条命的动物。如果人们因为嘴馋吃掉了1条命，那它很有可能心生怨恨，凭借另外8条命重新投胎，对伤害它的人展开一系列的报复，它的子孙都将遭到意想不到的惩罚。所以吃猫肉在我们的心中有不祥之兆。中国有句古话叫病从口入，敞开肚皮吃猫肉的越南人还真的吃出了问题。下期我们接着说。越南人竟然把猫咪当美食，本期视频将揭秘越南疯狂的吃猫习俗。在越南，猫咪只有一个下场，要么被整只烤制，要么被煎炸烹煮，通通端上了食客的餐桌，以至于20世纪90年代，一场大规模的鼠疫席卷了越南，大量的老鼠铺天盖地地涌入了居民区，死了不少人，老鼠泛滥成灾。越南人吃猫终究是害了自己。越南政府也曾下过禁令，不允许吃猫，取缔猫肉餐厅，但带来的效果微乎其微。限杀令并没有改变越南人吃猫的习惯，因为老一辈人吃猫的观念已经深入了骨髓。这还要从美越战争说起。在战争期间，美国对越南实施了全方面的封锁，不但直接控制了越南北部唯一的粮食产区红河三角洲，还在该地区使用了对植物有毒害作用的化学药物，对越南的农田和森林造成了极为严重的破坏，导致越南人民陷入了严重的饥荒。为了生存下去，越南人什么都吃。在战争年代，猫因为繁殖能力强，有时一窝能产7、8个，并且不需要花费饲养成本，逐渐成为了越南人求生保命的蛋白质。这个习惯从那个时候起一直延续到了现在。老一辈人信奉吃猫强身健体的旧习俗，而年轻人崇尚珍爱生命、保护动物的新理念。对此你是怎么看的呢？喜欢我的视频请关注我，下期视频再见。